另外，美国总统奥巴马这个月晚些时候对中国的访问可能会促进美中关系的发展，预计两国在防止气候变化方面合作的重要性将超过贸易、军事关系和人权等更加有争议的议题。详情请看美国之音的报道。美中关系自从1970年代双方进行初步接触以来，就一直被形容为世界上最重要的双边关系。奥巴马政府执政以来，中国成为国务卿克林顿最先出访的重要国家之一。我们生活在一个内部相互依存的世界，它要求我们在面临前所未有的全球挑战和机遇的情况下，寻求新的途径进行合作。在克林顿出访中国之前，他指出美国仍然关切中国的不良人权记录，但这个问题不会成为访问中国的主要议题。目前美中两国都在强调要在防止气候变化方面加强合作。美中两国是世界上两个最大的温室气体排放国，许多科学家认为温室气体排放是全球气候变暖的重要原因。孙哲是清华大学美中关系中心的主任，他承认两国在防止气候变化方面存在分歧，但是他希望奥巴马总统的访问将在这方面达成协议。这个对奥巴马可能会来签很多这样的类似的协议啊，但是呢，这个中美关系呢，它可能这个在今后十年期间还会风波不断，起起伏伏。这个两个国家通过奥巴马的访问呢，来继续加强合作。这个如果这个效果能达到，就不错了。对于中国年轻人来说，美国摇滚乐文化具有强烈的感染力。许多人对于奥巴马总统的对华政策并没有多少了解，但是清华大学的学生们表示，他们仍然希望见到这位美国领导人，因为他的名气很大。我觉得他应该算是美国比较温和的一个领导人吧。他会啊，我觉得奥巴马特别帅。奥巴马总统将于11月15号首次访问中国。美国之音电视报道。